心穿越漩涡星云，在第三扇壁某处坐标悬停，烈火雕塑着大地，生命在海洋苏醒，隆隆的巨响你初次睁开眼睛。再后来路过星星，黑暗交接光明，山川没开辟，不是蛮荒风景，从海洋走向陆地，从荒漠演变森林，从一无所有中诞生出一个你。这种话就是七八年后就变成现实了。你知道原来我在北京演过创作，去商场给人家送票，你来看，当我就看当我当着我的面就来。以前的安徽人都是，因为这个城市对我来太陌生了，而且我在上海没有朋友。我对这个城市我也不了解，就一个人拖着箱子来了。我要在这个地方待三个月，还是三个月之后我可能还要面临我人生最大的一部戏的一个挑战。一切都是未知的，好复杂，心里跌了撞了心还是会老地方。台上特别黑，那我正好在楼梯的最高层，我要往下跑啊，跑到安全的地方侧台，然后因为太黑了，然后很慌乱啊，跑的过程中就下楼的时候就崴伤了脚，然后还是要去安全的地方嘛，很狼狈的，然后也看不到东西就往侧台爬，所以这个时候可能对脚的损伤就很大啊，没什么。我是一个比较喜欢尝试新鲜事物的一个人，在做很多决定包括很多大决定的时候，我也希望去突破自己和改变自己。
没有办法让全世界所有人都喜欢我，那我尽量去做到不让他们讨厌我就可以。音乐剧对我来说就像生命一样，就在这瞬间，就在今天，闭上眼抛开所有疑虑继续向前，命运的脚步从不曾停住，我能否被成全，答案就在眼前，等待的时刻就是现在，把我的一切交给世界，决定成败，愿上天赐我一个奇迹，多少心血汇聚，等这一刻开启，就在这瞬间，回想从前，曾经的痛苦、挣扎和梦想在眼前，就在今天，一切如我所愿，胜利的光芒似火焰，就在这瞬间，不再彷徨，地狱或天堂，没有人能将我阻挡，回首过往，太多已被遗忘，唯有这一刻，世界在闪耀，新的光芒会照亮我。郑云龙小朋友，生日快乐！愿你只手，在星辰，妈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多少生日蛋糕，地上生日。曾经对他的弟子颜回做过一段评价，我认为这个评价同时也非常适合你，因为我和孔子一样都是山东济宁人，所以我想用山东济宁方言来读一段这样的话送给你。现在慧也，以胆识，以飘音，在楼响，任不砍气油，慧也不该欺我，现在慧也。大龙，我知道在音乐剧这段路上你经历了很多磨难，愿你仍能够怀着一颗赤子之心，砥砺前行，加油，生日快乐。音乐剧演员郑云龙先生，祝你生日快乐，以后的每一个十年我们永远都在。音乐剧演员郑云龙先生，来日方长，我们剧场不见不散，祝你生日快乐，要天天开心哦。La casa la estrella en la casa blé, to reach the unreachable star, 去摘遥不可及的心，祝你生日快乐呀！
大龙生日快乐，为了你我走进了剧院，也体会到了剧场的魅力。我想欣赏音乐剧、话剧等舞台艺术会成为我长久的爱好。祝你在所爱的舞台上绽放光芒，我们会为你送上最热烈的掌声与欢呼，生日快乐。Thank you.